12月5号，中国大陆几位正义律师和受害人家属再次来到黑龙江建三江农垦公安局喊话，要求放出被非法关押在所谓法治教育基地的法轮功学员。公安局员警吓得不敢露面，除了说有人探头张望外，里面鸦雀无声。而这个法治教育基地的牌子已经摘了下来。12月5号下午2点多，记者拨通中国维权律师江天勇的电话，呼搜的寒风中传来律师和受害者家属的喊话声。方月春，你站站队！方月春，马上放人，马上放人！石木昌，回家！石木昌，回家！于忠江。回家，于忠江，回家，韩松娟，回家，韩松娟，回家，陈敏，回家，陈敏，回家。当天积雪漫过膝盖，江天勇、唐吉田、赵永林、王晨四位律师和十几位法轮功学员家属第二次来到黑龙江农垦总局建三江公安局，呼喊法治教育基地头目黄月春，要求他立即释放被非法关押在里面的法轮功学员于松江、石孟昌、陈明等公民。律师和当事人家属要求放人当天，公安局电动门紧锁，还加上铁链，而法治教育基地的牌子，据律师透露，已经摘掉。我们上一次来，他一听到，然后门关了，死活都不出来，公安分局的下边就走了，连下边都不敢下边出来。这次干脆把大门关住了，啊，这个外面的门关了，我们连院都进不去。刚才有几个门口有几个人来看，然后看我们就让开门，他说他不能开门，领导让我来这儿看着，不让你们进来就行了。律师和家属一直在洗脑班后院隔墙向里面喊话，洗脑班里面连电灯也没打开，直到下午5点半也没有人出来回应。在过去的时候呢，中共的警察呀，这些所谓的执法人员呢，气焰十分嚣张的，但是现在呢，他们感到恐惧和害怕，说明中共对法轮功的这场迫害，都是见不得光的。另外一方面呢，现在说明正义的力量呢越来越多，中共的这种对法轮功迫害已经很难维持了。2011年9月23号，黑龙江省农垦总局副书记兼政法委书记李涛给9个管理局下达硬性指标，命令绑架农场管理局内的法轮功学员到青龙山洗脑班。李涛原在伊春市政法委工作，后来调到黑龙江农垦总局，不过据了解，李涛已经被双规，并被移交司法部门处理。目前正在香港参加国际人权会议的大陆律师梁晓军多次在会议发言中提到中共设立的洗脑班罪恶，会上各国参与人员都给予关注，随后以此为主题，已相继开过2次会议。新唐电视刘慧采访报道。